掌握年后转职人才，公股行库陆续启动征才计划，像是华南银行最新也公告将扩大招考202人，起薪更是上看53000元，让不少民众听到优渥的薪资都表示非常心动。而根据人力银行调查显示，10月份线上有效工作的机会数创近13个月以来新高，金融业求才若渴，想找工作的民众可以趁现在超前部署。不畏工位事件冲击，行库陆续启动征才计划。华南银行最新公告显示，将扩大招考超过200名员工，起薪更是上看53000元。如果薪资5万，月薪5万，会还蛮心动。其实蛮心动的，对，尤其又听说银行的那个年终都给的特别高，如果再更高可能会考虑。民众听到后跃跃欲试，因为华南以5年升主管作为号召，薪资福利方面更端出约19个月的平均年薪。不过除了华南银行大动作征才，易银也预计将在年底启动新进人员甄选计划，招募共400人，提供的薪资条件同样很优渥。以一般行员为例，最多可领4万元，若是经验行员则有机会达5万元。另外张营今年也比照去年起薪，平均薪资约落在34000元以上。而土营也因应各项业务需求，陆续公告招募计划。年后转职潮受到疫情的影响，出现了一个递延的效益，因此呢，大概在4月之后，这个递延也就陆陆续续的就把年后转职潮原本应该释出的职缺陆陆续续的又开始出现了复苏的这个情况。根据人力银行统计数据显示，10月份有效工作机会数来到49万笔，创下近13个月以来新高，显示出因为疫情冲击而递延征才的企业正逐渐走出疫情阴霾，释出职缺。报复性征才就是前面的这个征才，大家可能公司营运的关系啦，所以呢，大概就比较压抑那么随着疫情的复苏呢，就陆陆续续就喷发出来了。金融机构积极抢人才，因为自从疫情发生以来，纾困申请案加上数位金融转型，都让金融科技人才需求大爆发。行库也将金融科技职务与一般行员薪资脱钩，增加揽才筹码。因此，人力银行也建议打算转职的民众不需要等到年后转职潮，从现在就可以开始行动，超前部署。记者黄柔、萧龙镇台北采访报道。